东阳红木家具展销会那些事儿，你敢不敢讲啊？很多同行都这样提点我。其实这没有什么不可以讲的。我从5个方面和大家去聊一下东阳红木家具展销会那点事儿。第一点，模式起源。东阳红木家具展销会是很早，大概10几年前非常主流而且非常先进的一个模式，就是类似于如今的互联网一样，可以把红木家具带下乡，把很多红木家具产品推向到全国。在10几年前，红木展销会这种模式确实是由东阳人所发明创造的。第二点跟大家去聊一下，就是红木家具展销会的从业人员。最早的展销会从业人员主要以东阳人为主，但是近些年来说，有很多江西人，有很多全国各地的人在参与到这个商业活动里面去，它的从业人员比较杂。讲第三点，东阳红木家具展销会上所销售的材质有哪些？硬杂木为主，比如澳洲酸枝、非洲酸枝、非洲花梨、柬埔寨酸枝、高棉小白花，还有南美酸枝等等。日北紫檀和缅甸花梨、库页黄檀这类的国标红木相对来说比较少。聊第4点，就是为什么东阳红木家具展销会的名声那么臭啊？就是早期其实大家对红木的认知并没有很广。早期也没有互联网这样的一个发达的手段，让很多消费者了解更多红木的专业知识。第一波赚钱的人就是打了个信息差，他把这些硬杂木卖到全国各地，之后一波人进去，用这个模式把很多硬杂木包装成类似于国标红木的名称，比如说南美红酸枝，比如说非洲红酸枝，比如说什么什么花梨这样的名称，迷惑消费者。是很多消费者以为自己买的是国标红木，其实他买的是硬木杂木。还有就是在东阳红木家具展销会上的很多红木家具，其实这些家具的品质并不是很高，作坊生产的一些家具，白皮、拼补、画色、参料非常的严重。家具的价格也是非常便宜的。第5点就是，如果消费者确实需要这样的红木家具，但是本地又没有这样的经销店，看到了东阳的红木家具展销会能不能买啊？我给大家建议就是，你买这类展销会上的红木家具啊，就是当硬木去买就好了，价格高了一律不买，原色深、油漆做的重的东西一律不买，就不会踩坑了。如果大家还想让我聊聊什么东阳的某些事情，欢迎大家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只要我了解的，我都可以去谈谈自己的看法。如果你也喜欢红木家具，欢迎点击关注，了解更多专业的知识吧。